呢成立于105年的11月23，目前呢我们从事输电、发电还有配电机械的制造等等，以及我们汽机车的器具还有零组件的制造，并且呢持续的开发能源技术的服务。哈哈世代呢不断的追求先进的绿色能源技术服务的政策，同时呢也秉持着一颗爱护地球、救地球、救万物、救世与济世的精神。因为呢，唯有一颗爱护地球的心，才能够真正的改善地球环保。接下来呢，在活动的一开始呢，我们要请哈哈 Girls 来到舞台上，因为待会呢，他们即将会带来非常精彩的表演，所以呢，我们在这里也邀请大家都可以移动脚步，稍微往前，稍微靠近舞台，在走道上的朋友也可以往里面移动。在舞蹈表演过后呢，我们也准备了礼物要送给大家，热情掌声欢迎哈哈 Girls。Everything you say is a sweet revelation. All I wanna do is get into your head, and we could stay alone, you and me in this temptation. Sipping on your lips, hanging on by a thread, baby. Late night watching television, but how we get in this position is way too soon. I know this isn't love, but I need to tell you something. I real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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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ly like you. I want you to want me, to want me too. I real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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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ly like you. I want you to want me, to want me too. Oh, did I say too much? I'm so in my head. When we're out of touch, out of touch. I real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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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ly like you. I want you to want me, to want me too. I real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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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ally like you. I want you to want me too. Who gave you eyes like that? Said you could keep them. I don't know how to act or if I should be leaving. I'm running out of time, going out of my mind. I need to tell you something. I need to tell you something. 耶！热情掌声，感谢我们活泼可爱的哈哈 Girls。在舞台活动的尾声呢，他们还会再一次的出场，然后带来舞蹈表演给大家哦。接下来呢，如果你是待会想要拿到礼物的朋友，一定要仔细听好了，因为呢，在我们的电动车展呢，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呢今天要驾驶着电动车，你会不会容易产生3个恐慌呢？第一个，你会不会担心车子的续航力不足？如果你要驾驶着电动车一个非常长途的距离，电动车很有可能会没有电哦。第二个状况呢，就是找不到充电站。目前呢，充电站的设置并不普及，所以呢，你很有可能会找不到充电站来进行充电。第三个问题呢，就是充电时间过长哦。普遍来说，现在电动车呢，充电时间需要4个小时以上。但是呢，哈哈世代的电动车完全的可
克服了这3个问题，到底是怎么样来做到的呢？第一个就是当我们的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的供电不足以来供电的时候呢，系统会自动的切换到我们的柴油辅助发电系统，如此一来呢，就可以延长续航力。甚至呢是在车子完全静止的时候，也可以来启动发电机，充电到我们的 AB 2组电池。第3个呢，就是哈哈世代拥有独家的1小时充电技术。在车速的部分呢，也可以到达每小时110到120公里，动力相当的充沛。当你遇到坡度的时候呢，哈哈世代的电动车也可以爬上20%的坡度。另外呢，当你遇到淹水或者是冲击撞击的时候呢，在哈哈世代的电动车，我们的中央控制器呢，会自动的切断电源，把电压降低到60伏以下。如此一来呢，就可以避免火烧车或者是电击这样子的危险哦。简单的来说呢，哈哈世代的电动车呢有6大优势。第一个呢，就是绿能环保、零污染、零耗能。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将多出来的电力转换回到自身，并且来做使用。第3个呢，就是哈哈世代成功的将动能转换成为电能。第4个呢，就是节省成本，因为完全不需要设置充电站哦。第5个呢，就是可以延长不断的续航力。最后呢，就是我们的柴油发电机，配备有110伏和220伏的电力，让你不管是在室内、户外、郊游、旅行、露营，都可以用来作为发电、照明或者是冷气、暖气、求生的设备等等。接下来呢，请看我们的荧幕，我们要透过一段影片呢，让大家来更进一步的了解哈哈世代成功将动能转换成为电能、海浪发电系统，还有我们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请看影片。电动车革命，哈哈世代科技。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电油增程动力系统。全球暖化、温室效应已经严重威胁到人类的生存环境。为了降低汽机车对环境的污染，全球正积极研发推广各种电动车。但是，市面上的电动车因为动力能源供应的问题，会让驾驶人产生3大心理恐慌。第一，充电站不普及，怕车子突然没电；第二，续航力有限，怕跑不远；第三，充电时间太长，没时间等待。为了解决以上这些问题，长期投入绿能环保电动车研发的哈哈世代科技公司，从动能转换成电能的再生能源新观念，反复检讨、精进测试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终于研发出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电油增程动力系统的电动车。透过创新的发明，来彻底解决电动车驾驶人的3大顾虑。第一，电动车配备轮转油压发电系统，将动能转换成电能，回充再利用。第二，电动车配备 AB 2组稀土离乙电池各20千瓦，由 A 电池组供应电力给主动力马达使用。当 A 电池组的电量用到只剩10%的时候，自动控制器会切换到 B 电池组，继续供电给主动力马达使用。在此同时，自动回充发电系统会针对 A 电池组的10个电池组当中的9个已耗电电池进行充电，使2组电池能够反复互替使用，延长电池的续航力。第三，加装一台柴油发电机。当电动车遇到塞车或车速太慢，时速低于10公里以内，油压马达无法推动发动机发电时，柴油发电机就会自动侦测，自行启动发电机来发电充电。驾驶人也可以手动启动发电机来发电充电。这一台柴油发电机最主要的功能就是来补足我们电动车在行驶速度比较慢的时候，然后我们的电力会不足。
它可以来补足我们的电力。像我们现在停车，也可以来帮我们把这2组的电池全部充饱。而且我们的发电系统呢，在这个充电的时候，1小时可以把电池的电补足回来，这是我们最新的发明技术。哈哈世代科技研发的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电油增程动力系统有4大优点。第一，电油增程动力装置可延长续航力。第二，回收动能转换电能，回充再使用。第三，节约能源成本，不用设置充电站。第四，车辆发电机可供户外或者家庭使用，备有110伏特以及220伏特的电力，可用于户外露营、照明、煮饭、烧菜、冰箱、冷气、暖气以及必要时的急难救助等等。全球独创发明，电动车革命，哈哈世代科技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电油增程动力系统，让您的车子免除电力不足、充电站不普及以及一般电动车所带来的不便利性，也为全球的电动车产业打开了全新的视野。绿能新发明，哈哈世代科技海浪发电系统。哈哈世代的海浪发电系统，简单的说，就是把海浪的动能转换成电能的创新发明技术。透过人工造浪模拟系统，可以了解这套发电装置的神奇作用。海浪的上下高低起伏，推动浮筒带动轴承，转动油压机械系统，就可以迅速地把海浪的动能集中起来，推动发电机发电，点亮灯泡。哈哈世代科技彻底改善了现行世界各国海浪发电技术的缺点，将海浪发电机装置架设在离岸边30公尺内，施工容易，工期短，成本低，低耗损，保养维护容易，而且发电机组还可以并联发电，效能高。固定在海底岩盘的机械能系统装置，透过浮筒带动轴承转动结构，把海浪的波峰及波谷所产生的动能集中起来。复数联动装置是哈哈世代海浪发电的核心技术，各机组的动能可以串联集中于飞轮，稳定推动发电机发电。哈哈世代科技发明的新型式海浪发电系统，在密闭式的机房内进行发电，透过真空冷却系统保护发电机组，避免发电装置、控制器等重要机件因海风、盐分或湿气而腐蚀生锈。发电机组的效能与寿命远远超过外界的海浪发电技术，全年无休，发电稳定。根据哈哈世代保守估计，以30%的能量转换效率来试算，每台装置机组1个小时可以对台湾北海岸平均每平方公尺10千瓦的能量密度及面积500平方公尺的海面，汲取出1500千瓦的发电效率。一天可以发电36000度，大约可以提供1000户以上台湾家庭一天的消耗。单位面积的发电效能超越太阳能发电或风力发电数十倍以上，是非常具有投资开发潜力的绿能环保产业新技术，也是人类面对能源短缺与全球暖化的救星。接着呢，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的舞台上方，哈哈世代呢，在未来电动车上面呢，在车身的部分将会使用这样子的碳纤维材质，不但轻巧耐碰撞，而且呢，也可以大大的降低车身的重量。如此一来呢，也可以做到节能。接着呢，各位也可以来看到我们在舞台旁的白色车款，各位也可以靠近一些哦。因为呢，我们用实车的展示，让各位来更了解哈哈世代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在我们的电动车上呢，有80%的动力是来自车身的后方的下方呢，安装了一个电动车的自动回充发电系统。它的原理呢，就是利用车子在行进间轮胎转动的动能来带动轴承，并且呢
转换成为电能。因此呢，当你的车子如果在怠速或者是低速塞车，时速10公里以下的时候呢，系统就会自动的切换到车头还有车身中间的柴油辅助发电系统。另外呢，我们这个柴油辅助发电系统呢，不但是在时速10公里以下的时候会自动启动，并且来供电给 A、B 2组电池。另外呢，你也可以在车子完全禁止停车的时候，用手动的方式呢来启动发电机。如此一来呢，它具备有110还有220伏的电力，让你不管是在室内、户外、郊游、旅行、露营、照明啊，或者是我们野外求生等等，都可以提供发电来做使用。再来呢，各位应该可以理解哦，如果当你使用行动电话一边通话一边充电的时候，电池一定会有过热的情形发生。因此呢，刚才我也有提到，在我们的电动车上呢，配备有 A、B 2组的稀土锂锂电池，一组作为供电，一组作为充电。如此一来呢 ，A、B 2组电池交替轮替使用之下呢，就可以做到永不间断的续航力，完全不需要设置充电站。再搭配上哈哈世代1小时充电的技术呢，真正可以做到节能减碳并且环保。而且呢，这样的技术也可以应用在不管是汽车上，或者是运输的货车上，甚至是连结车上，都可以来使用这样子的动力系统。接着呢，我们要请哈哈 Girls 再一次回到舞台上，因为呢，我们准备要来送礼物给大家了。刚才呢，如果大家都有认真在听，有看影片，或者是有看到我们的背板的话呢，应该都可以答对我的问题。我们准备要送给大家的礼物呢，有我们的车用芳香剂，然后还有我们限量的哈哈抱枕。好，我们先送一个车用芳香剂给大家好了。来，第一个芳香剂要送给大家，请现场的朋友用你最大声的声音告诉我，你现在所在的位置叫做什么名称？太小声，1、2、3。来，先生，请上台。戴帽子的先生，来，请上台，告诉我，请问是哪个品牌？哈时代。恭喜你正确答案，来得到我们的小礼物，芳香剂1个。好，很简单，对不对？第二个要送给大家的芳香剂呢，请你们也要答对我的问题哦。哈哈世代呢，我们目前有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还有海浪发电系统，以及我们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请问哪一个系统是用电来作为电动车的主要动力，然后用我们的柴油发电系统来作为辅助的动力，而且完全不需要设置充电站？请问这个动力系统的全名是哪8个字？有人知道吗？我看到已经有人在举手了，好不好？我说1、2、3，你们说哈哈。来，1、3。来，戴帽子先生，请上台，告诉我这8个字全名叫做什么？来，请上台。电油增程动力系统。恭喜你正确答案，得到我们的第2个礼物。好，第3个礼物要送出来给大家喽。请问一下，目前呢，市面上的电动车充电时间都需要4个小时左右的时间，但是在哈哈世代电动车呢，我们有独家的技术，只需要几个小时可以充电，可以完成充电。请问是几个小时呢？来，请举手了，好不好？来，1、2、3。好，先生，来，请上台，戴黄色帽子的先生。好，待会活动最后我们送抱枕给大家，来告诉我几个小时？1个小时。恭喜你正确答案，只要1个小时的时间就可以完成充电。下一题呢？请问我们是非题好了，哈哈世代的电动车需不需要设置充电站来进行充电？需要还是不需要？好不好？来，1、2、3。来，戴眼镜先生，告诉大家，需要设置充电站吗？不要。恭喜你正确答案，好可爱哦！好，来，恭喜你得到我们的车用芳香剂。另外呢，我们还有一个发电系统哦，它呢效能比上风力发电，比上太阳能发电好上数十倍的效能。请问这一个发电系统的全名是哪6个字？
这一个发电系统的全名是哪6个字？有人知道吗？好，来后面先生来请上台告诉我答案，是哪6个字呢？海浪发电系统。恭喜你，正确答案就是我们的海浪发电系统。好，我再考一个难一点的，送出最后一个方向机给大家。请问，哈哈世代的电动车具备有几组的电池？有人知道吗？具备有几组的电池，有人知道吗？刚才我有提到哦，因为我们一般用行动电话的时候，如果一边通话一边充电，就会有电池过热的情形发生嘛。所以呢，哈哈世代电动车具备有几组的电池，有人知道吗？这么多人知道，来，我手放下来，我说1、2、3，你们说哈哈好不好？来，1、2、3，来，帮我踢先生，来，请上台，告诉大家总共是有几组的电池呢2组电池。恭喜你，正确答案，抽用方向机来送给你。接下来我们要送出限量的抱枕给大家喽。这个抱枕呢，还留有我们哈哈 girl 手上的掌心的温度，好不好？好，来，想带回抱枕的，仔细听好喽。请问，在哈哈世代，不管是海浪发电系统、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还是我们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运用的都是一个原理。就是我们成功的，大家都知道，我们成功的将车子行进间所产生的什么能转换成为电能？什么能转换成为电能呢？来，1、2、3，谁比较大声？再一次，来，1、2、3，谁？这位绿色帽子先生对不对？来，请上台。请问，但他不一定会答对哦，是什么能转换成为电能？动能。恭喜你，正确答案，得到我们的限量抱枕。接下来呢，我要加码礼物送给大家了，我们要加码2张的拍立得送给大家。这拍立得是跟谁拍？不是跟我拍哈，不要走掉，来跟我们的哈哈 girls 来拍。而且拍完之后呢，你还可以得到他的亲笔签名哦。但是呢，数量非常的少，只有2个名额，想要的举手。好，既然有这么多角逐者，那请你们用最大声的声音告诉我，今天呢会送礼物给大家，真正的绿能产业，而且有海浪发电系统，还有我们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以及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请问是哪一个品牌？太小声，你们真的有想要跟他们合照吗？请问是哪个品牌？就是你了，来，请上台，请告诉我是哪个品牌？哈哈世代。我刚以为哈哈世代是不是？好，那你有选好你想要跟谁合照了吗？你为什么眼睛看着他，但是你比他？心猿意马，2个都要，贪心不可以，只选一个。好，来选好了。他天人交战，终于选出来了啊！看一下我们拍立得，看拍立得，来，这边有拍立得。待会我会把拍立得给你哦，然后松鼠会亲笔帮你签名，恭喜你啊！待会旁边领拍立得哈，谢谢。好，所以待会上台的不可以说2个哦。好，第2张拍立得要送给大家，男生女生都可以举手，好不好？来，请你们告诉我，在哈哈世代呢，我要问难一点的。我们的动力，我们的电油增程动力系统，或者是我们的电动车自动回充发电系统，可以放在什么交通工具上面？可以放在什么交通工具上面？有人知道吗？已经有人点头了，是不是？已经有人点头了，是不是？来，知道的举手，我看一下。大家都知道，婷婷知道是不是？那婷婷上来好了。好了，来，1、2、3，来，黄色衣服先生，请上台。请问我们的动力系统、发电系统可以运用在什么车上面？各式各样的车嘛，只要有轮子的车都可以。厉害，这个拿翘了，对不对？只要有轮子的车都可以，对不对？不管是货车、连接车、汽车，都可以运用来做使用。那你选好要跟谁一起拍照了吗？好，来跟松鼠一起合照，恭喜你得到我们今天第2张的拍立得，待会松鼠会帮你签名哦。好的，接下来呢，我们要再一次的邀请哈哈 girls 回到舞台上方，他们即将要带来精彩的舞蹈表演哦。所以呢，我们也邀请现场所有的朋友可以往舞台前方移动。这一首哈哈之歌呢，是由哈哈世代的创办人廖总裁呢他自己演唱，然后编写创作的歌曲。
希望呢，待会大家都可以跟着哈哈 Girls 一起来动一动，有益身体健康，哈哈大笑，并且呢，我们在表演过后还会有礼物要送给大家，热情掌声欢迎哈哈 Girls。好，我们请现场所有的朋友可以跟着一起拍手，一起鼓掌，一起动一动。大家哈哈笑，你唱歌我跳舞，大家哈哈笑。你唱歌哈哈哈我跳舞，你唱歌我跳舞，快乐不健康。大家哈哈笑，你开车我坐着，大家哈哈笑。你开车哈哈哈我坐着，你开车我坐着，环保有地球。大家哈哈笑，电动车电车大家都喜欢。救人类，救万物，你参加我参加，运动生活。大家哈哈笑，你赚钱我赚钱，大家都有钱。你平安，我幸福，你健康我健康，世界都安康。耶，谢谢哈哈 Girls， 同时我们请在台下的朋友呢，现在可以拿出你的智慧型手机，帮我们拍照打卡上传拿礼物了。拿出你的智慧型手机，拍照打卡上传到 Instagram 或者是 Facebook 3个井字键的 #HAHA 哈哈世代，或者是哈哈电动车，你就可以得到我们的小礼物了。下一场的舞台活动呢，会在下午的3点20分，一样邀请大家再一次回到哈哈世代的活动舞台。接下来的时间呢，如果大家对于哈哈世代的系统、动力系统、发电系统有不了解，都可以询问我们在场的工作人员哦。